这棍还是我记得那时候俺婆子给我分家时候分过有这棍。大家好，这现在这天也慢慢开始变冷了，这又到了黄菜的季节了。想着今儿个没事去地里撒着红叶，今儿给大家出一个酸红肉叶的教程去。走，看我嘚儿。哎呀，好了。哎呀，来，在黄红肉叶第一步啊，先叫红肉叶用清水洗洗啊。好，现在开始淘洗。就这样啊，就这样淘个2-3遍，简单去一下灰尘就行了啊。好，捞起来控控水。走，去拨点柴火去。好，这回咱的锅也开了，咱直接叫这红肉叶放到里边，沾上热水，都赶紧捞出来。这可不敢很煮啊，就这戳一下。这红肉叶扔这里啊，速度一定要快，可不敢给它烫熟透了啊，就这就行了，几秒钟都得赶紧捞出来。放在凉水里投一下。来，用这种罐子啊，没有别的容器，可以用那种小缸都行。俺家是使的是这种罐，这罐还是我记得那时候俺婆子给我分家时候分过有这罐，该这回可派上用场了，该。来，叫这红肉叶就这样，给它挪成一坨一坨的，然后放到这缸里。跟大家说一声啊，这缸里可不能见油啊，一见油这都坏了。就这样给它压的瓷点啊，可不敢老虚了。然后用一块这种干祖传的干鹅卵石啊，压住它，一定要压瓷，往底下摁摁啊。然后
最后用凉水没过红肉叶啊，然后放到阴凉处，大概缓个7、8天左右，然后它都酸了。当然是越酸越好吃呀，到时候那样吃个菜馍，酸红叶菜馍跟酸红叶糊弄面条，好吃的很，个都不换。走，给它放起来去，走。